除了父亲节，我想今天最重要是我们的祭祖母令的一个活动，我们不能忘本哦，要懂得怎么去敬老以及感恩、分担、分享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那我希望我们今天的所有活动都能够圆满成功，我们的孩子们都可以健健康康的长大，把我们麦树人的精神发扬光大哦。